后学诵经导读。那麻烦各位浅显先检查一下麦克风是否关静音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永嘉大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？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四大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捻得。常独步，常独步，常独行，常独步。达者同游涅盘路，吊骨神清风自高。冒翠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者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宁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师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住难惹，曾迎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。
去疾安居时潇洒，绝疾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，视力尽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迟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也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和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赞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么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曹溪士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圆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湖泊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
恨不灭除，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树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玉密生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天远去。狮子儿众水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。圆顿教勿人疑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诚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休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妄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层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财，空拳纸上生时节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虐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往善不能参，竟遇医王真得爱。再遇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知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二比丘拜沙，玻璃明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自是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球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恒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相架真容蛮净土，谁见螳螂能取乐？大象不游于不尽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麻烦前贤关一下麦克风哦。简简单师，麻烦一下麦克风关一下，谢谢。OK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卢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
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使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为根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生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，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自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陈雷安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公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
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词遭格采纳。圣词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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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。